对小小的中国公之女，倒能坐在本公主的下座，也不掂量下自己的身份。来人，给她换个座位。圣上让素贵妃统总此次宫宴，我这座次就是圣上允准的。公主殿下若有失仪，那伤的可是皇后的脸面。这首座的是皇后嫡出的公主胭脂，这次座的是冯晨璧，他父亲中国公是素贵妃的亲信。他们呀，天生的仇敌。但只要遇到秦昭宇，他二人立刻结为盟友。这冯晨璧也对太子，古往今来的侍女之争，也并非都是为了男子，对吧？此次的宴会由素贵妃统总，皇后并未参与，你也可知这风头最盛的是谁了吧？后宫妃嫔用尽手段争斗，无非为了子嗣，母宠则子强，自然成王处处强压太子一头。如今你们秦家想要嫁女入宫，难免处处掣肘，总不尽如人意。今日可真热闹啊！对。你伯母本该居后座末席，多亏了秦昭宇逗皇后轻言，才得坐上中席。不过你这次帮了太子，万一皇后对你另眼相待，那……圣上驾到！太后凤体稍有不适，朕替他老人家照看各位，诸位不要拘束才好啊。谢陛下恩典。宁身吧。宁儿，你身边的那位可是大长公主的义孙女儿？回陛下，是。前晚参见陛下，陛下万岁万安。不必多礼。谢陛下。大长公主已经将你在荆州的事情都知会朕了，在信中还特意提到，让朕照顾好她的九丫头，如若不好，她就抡着鞭子来京城，朕是甚怕呀。陛下放心，美女定会照顾好自己，不使大长公主忧心。陛下不必担心，美女给大长公主开的方子有清心去火的功效，她老人家已很久不抡鞭子了。这秦九娘子的医术如此高明，还能令人改了脾性？陛下，婉儿妹妹的医术，我可是亲眼所见，在荆州大家都称她小医仙呢。中有侯府竟出了位治病救人的小医仙，真是功德无量啊！这可比京城第一才女这般华而不实的名头要强上100倍。女子之才各有千秋，何必起比较之心呢？无论是书画医术，还是女工烹饪，凡是明大义、懂事理的女子，皆令人可敬可佩。哎，好，秦九娘子所言甚得朕心呢。过月吧。谢陛下。
太后，太后可是身上不舒服，磕得我胸口疼啊！要不要奴婢请太医来？不用不用，年年如此。大过年的，不要惊动皇上。哎呀，我胸闷的要紧，扶我出去透透气。是。慢点儿。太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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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人呐！快传太医，速去楚灵殿禀告圣上。是。太后，太后。长大挪移。半将军定是禁军出身，身手真是不错，确实不错。好，好，好！陈延迟，公主陛下，圣公万福！哎，这不是七郎吗？这错眼之间，你怎么从这真将军扮上这假将军了？陛下，清明在公，人孝变物，臣自当为陛下驱岁除秽，以尽孝心。好一个驱岁除秽！那朕就封你一个刑部侍郎，为朕守一方清平吧。谢陛下圣恩。好，免礼。谢陛下。陛下，陛下，新岁伊始，若百姓见不到帝后和太子，恐致民心不稳。陛下，陛下，当以社稷为重啊！母后现在病情危急，朕还有何心情与民同乐呀？陛下，
眼下太后病情不明，情况危急，臣以为，陛下应先去福宁宫探望太后，待太后病势稍缓，再转至正华门，百姓定可体恤陛下的仁孝之心。公主殿下可还记得那位小医仙？什么医仙？还请慎言。怎么，秦九娘子不是救了大长公主才得了医仙的称号吗？这总不能有假吧？哎，你们那边在吵闹些什么？父皇，秦家九娘子有医仙之称，她定有法子可以治好祖母。陛下容禀，臣女九妹妹的医仙之名，不过是荆州一带的市井传闻。她年纪尚幼，岂敢妄称医仙二字？不管是不是传言，她治好了姑祖母总是真的吧？七郎，在。他们所说的秦九娘医仙之名，可属实？秦九娘子确实诊治过大长公主。民女见过陛下。你可有把握为太后诊病？回禀陛下，民女愿尽力一试。此事关系着太后的生死，朕岂能有你一事？陛下，民女的尽力一试，是指还未了解太后的病情。医者并非神仙，在未见到病人之前，实在无从得知是否有把握。所以，是否要民女一试，还请陛下定夺。这么说来，你治好了，算是你的本事；若治不好，就是圣上用人的过错。小小年纪，倒是好算计呀！侄儿妄语，请陛下恕罪。陛下，九娘子年纪还小，虽有天分，但是资历尚浅，还是让太医诊治吧。皇后太子，速去正华门，朕随后就到。此事关系到太后的安危，朕亲自带你去福宁宫。上眼来！怎么样了？世子殿下，请稍后。药王谷的金针八法需按气血运行的时辰取穴，计算甚是复杂，不能惊扰了九娘子。好。七哥，皇祖母怎么样？没有消息。圣上驾到！太后怎么样了？尚未传出消息。都在这候着。齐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这可如何是好？药物起效还需时辰，稍恩勿躁啊！拜见陛下。
母后，儿臣来了，辛苦了。母后，哎，秦九娘，这太后她这是？陛下安心，太后这时又睡下了，等醒来再喝一次续命汤，到午时喝第3次。若都能安然喝下，太后的病势就算是稳住了。父皇，皇祖母可安好？陛下，太后她上天护佑，太后已经转危为安了。行了，再过3个时辰就是正旦大朝会了，你们早些回去休息吧。是，父皇。臣妾告退。这上面刻的什么字啊？手信，这是父王送给母妃的定情信物，佩戴在身上，可以驱秽压岁，亦是我护你之心。如此，也算是一起守岁了。你可知，在荆州要刺杀你的人，可是在京城。我看太子和成王都不像是能容人的。此事你不必挂心，我自会应付。反倒是你，今日救了太后，定会成为圣上身边的红人。往后在宫中行走之时，切记不可插手苏贵妃与皇后之间的争斗，明哲保身为上。我本不想引人瞩目，可细想，也须得让圣上注意到我，方能在你身边行走。若你实在担心，不妨给我个案子做做，这样有了仵作的名头，那些妃嫔贵女们也就不会再盯着我了。岂止是妃嫔贵女，那些王孙公子就更不敢打你的主意了，自己慎量。今日可真是吓死我了，幸亏皇祖母吉人天相。是啊，母后，那个秦九娘子的医术可真是厉害，以前怎么从来没有听说过这个人呢？秦昭宇可以皇兄提过她这个九妹妹吗？提起什么？皇兄怎么魂不守舍的？不会是看上人家秦九娘子了吧？你也1年大2年小的了，说话再不可这么不知顾忌。我就是在母后面前才这样嘛。行了，这天色也不早了，你快回去歇着吧，今日还有大朝会呢。母后又要支开我与皇兄说私话，别以为我不知道皇兄心中所想。他呀，一准是满意秦九娘子得父皇欢心，又喜欢昭仪姐姐才貌双全。你们要胡言！怎么了？你不会是被真儿说中了吧？论资质禀赋，秦家九娘确实不错，可惜啊，她毕竟和钟永侯隔了房头，他日不能成为你的助理。今日父皇对她颇另眼相看，再另眼相看，他也只有一个人。钟永侯执掌吏部，在朝中根基深厚。你若弃他亲女而救九娘，
素贵妃会立刻定下昭宇作为王妃，到时候钟永侯全力帮衬的，恐怕就是成王燕齐了。母后放心，儿臣不会犯糊涂的。你若真的喜欢那个九娘，不如纳她为侧妃。昭宇贤良大度，一定不会违了你的心意，岂不是一举两得？区区一面，何谈喜欢？不过母后既已主意昭宇为太子妃，为何迟迟不给她准话？钟永侯也试探过我多次了。得来太轻易，就不会珍惜的。她若真成了太子妃，秦家恐怕就没那么好调教。行了，你也快回去歇着吧。今日大朝会不能再出纰漏，再不可让成王出风头。儿臣知道了。去吧。你若能有燕池3分手段，母后何苦这么费心谋划？陛下，我若赢了，也不要别的，我只要燕少帅为我驸马。公主殿下请慎言，在下与公主殿下素不相识，何来驸马之术？燕池，你真的不记得我了吗？你在朔溪巡边时，可曾救过一个被戎狄掳走的北代士兵？在下救过的人数不胜数，实难记得。你当时亲自领兵将我送回北代边境的，怎么会不记得呢？你好好看看。当时在下带队巡边，以为是少年士兵，才顺路护送。若早知是公主殿下，定不会如此草率行事。陛下，无论燕少帅愿意与否，今日这婚我求定了。不行。为何？我哪里配不上你了？第一，我燕池娶妻，只娶我心悦之人，但你不是他。第二，有我在，射箭你赢不了。我对你一片真心，你怎么能如此的羞辱我呢？皇姐，够了。父皇，正值南苑冬梅绽放之际，何不3日后邀北戴与西韩诸位皇子公主前往游玩，演练骑射，既能辞旧迎新，又可促进3国情谊，不知可否？父皇，皇兄身金体贵，难得出行，儿臣附议。如此也好，太子一定要确保诸位的安全，切勿擅行。儿臣遵旨。小婉儿，若是圣上真的让七哥娶她怎么办？我只管看他怎么做，别人如何与我无关。七哥，你要干什么？我去追婉儿。你不能去，钟永侯夫人和秦昭宇都在车上，你追上了又有什么用？他可是生气了。唉，看见元无这么一闹，任谁的心情都会不好吧？可是我已经当场拒绝他了呀。你拒绝他有什么用？小婉儿说了，若是圣上为2国敦睦成全了元无的心意，你难道还能抗旨不遵？若真是这样，抗。这壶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偶然发现此处，时常独自来此。你是与我同游第一人。你送元无公主回北戴的时候，不算是同游。真希望那个元无早点来啊！什么意思啊？他要是早点来，我就早能看见你这被我捏酸吃醋的样子。胡说，我才没吃醋呢。
那元无公主生得姿色绝艳，你当真没认出她是个女子？只有你眼都不眨，捧着那颗血淋淋的人心的时候，那才叫绝艳。一人穿过风雨多少年，此爱不曾遇见，直到你来我的世界，写下了这怎么还有个小岛？这就是我要带你来的地方。当我贴近你，才发现此爱已湮灭。这真好看。这些都是我专门为你准备的。有你的笑脸，温暖雪的眼，柔软了光线，拨动我心弦。有你的季节，微风拂落叶。我说过，我焉知此生只取心悦之人。我的心悦之人，只能是你。一人穿过风雨多少年，此爱不曾遇见。直到你来我的世界，写下了姻缘。你送给我的情节，让未来有画面。当我贴近你，才发现此爱已绵绵。公主，现在已经宵禁了，不如我们明天再来吧。不行，明天就来不及了。玉，公主，应该是少帅回来了。贱人，我要亲手杀了你！啊！多谢，告退了。秦九娘子救命！我家公主在南院受伤了，想求秦九娘子前往医治。南院也有御医，为何不就地医治？我们公主本以为今日燕少帅也会一同前往，谁知到达南院不曾见到他，一时赌气便要返回京城。眼看快要到达京城，马军受惊，把公主甩了出去，至今昏迷不醒。既然是回京受伤，那为何不回宫中医治？我们也不知道公主伤在何处，也不敢擅自搬动。公主乃是千金贵体，无便让男子诊治，所以只好求助小医仙前往医治。你觉得我会行吗？我家公主向来行事莽撞，我们规劝多次，也不曾见效。倘若小医仙不想去，也情有可原。只是此事关乎两国邦交，若公主真有闪失，贵国太子殿下与燕少帅也难逃责难。元无公主呢？我在这儿呢。
身为北大公主，却滥杀禁军卫兵，就不怕圣上问罪吗？大皇帝陛下会因为区区2个兵士问我的罪，太可笑了。再说了，今天只要你死了，谁知道他们是我杀的？你诓骗我至此，就是为了杀我，你真是个疯子！你当初费尽心机勾引燕少帅的时候，没想过会有今天吧？此时此刻，我就要将所有因你而受到的耻辱，因你的存在而受到的无视，通通让你用命来偿还。若你杀了我，你猜燕池会如何待你？杀便杀了，我又不怕。公主，追！分头追！是。贱人死要见尸，把那贱人给我找回来！是。你醒了。来，试试这野葱汤去驱寒。刚才看到你晕过去，真是快把我吓死了。幸而燕少帅聪慧，我才得以大难不死。笑脸，温暖雪的眼，柔软了光线，拨动我心弦。有你的季节，你就不怕我寻不到你？我从没想过你会寻不到我，可是我害怕寻不到你。我更害怕我寻到你的时候太晚了。一人穿过风雨多少年，此爱不曾遇见，直到你来我的世界，写下了音乐。你送给我的晴天，让未来有画面。当我贴近
先。你先看看大小合不合适。没问题。来。没想到你还会做这个。野外常年征战，这是必备技能。这双还有一点美好。来。报！启禀殿下，袁弘太子已经找到，但身受重伤。你们先送九娘子回府，我即刻赶来。是。重伤，我也去。可是你的腿……放心，我已无大碍，何况还有你。北代太子在我国境内受重伤，我岂能束手旁观？好。太子哥哥，你没事了。太子哥哥，你没事吧？哎，袁弘太子，不必多礼，不必多礼。徐将军，你设我一件事，我就想问你，你为何要害我呀？一箭不成，竟然还企图在我的药中下毒。学长，我自认待你不薄啊。臣罪该万死，臣无话可辩。袁弘太子，我有线报证实，在您的知遇之恩之前，这位徐长就已被一个位高权重之人收买，而此人若是当了太子，他便可挣得一个从龙之功。我说的对吧，五皇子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为了掩盖罪行，可以将兽儿撒在濒死的袁弘太子身上，为的就是引野兽分食。无敌，真的是你吗？阿瑞，你说，你快说呀！你说话呀！阿瑞，你说话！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为了做太子。若非你蠢笨无能，搞不定燕池和秦婉，袁弘早就死定了。无耻！袁瑞，枉我与你兄弟情深这么多年，没想到你竟是一个如此虚伪、狠毒的阴险小人呐！若非你蠢笨无能，我北代何以在朔溪军手上连连丢失疆土？若非皇姐无佑，又怎能笼络不住朔溪军燕少帅？我倒也想兄友弟恭，但做好兄弟，就做不了皇帝。自古愚者上贤，能者上位，天道本该如此。你太高看你自己了。国不齐心，君不仁义，民不聊生，不能使朝堂亲民百姓安居。你杀100个太子又有何用？以国家大义为自己的贪婪不悌之举辩护，你就是一个虚伪钻营的窃国小人。好了，把袁瑞还有徐长押回大理寺关押。是。启禀太后，永慈郡主在殿外候旨待宣。婉儿到我这儿来，还要听宣吗？快让她进来。是。你看看这些人，把事情越发的办迂腐了。太后万福金安，祖母吉祥安康。免礼啦，快起来起来。谢太后。来，我看看，进京这么些日子，真是越发的好看了。怎么样，宁儿
他听话吗？小七有真正的保护好你吗？他们都好得很，对我没有半点轻忽。我看您气色倒是越来越好了。我这些日子时常向宁儿打听，她说家中报信，您安然无恙，我这才放心。那是因为你贴心。我就知道，所有关心我的那些信，肯定不会出自于宁儿。我告诉你，宁儿这个猴崽子，他只要一出了安阳侯府，哎呀，他就恨不得飞到天上去，自由自在，哪儿还记得我这个老祖母呢？祖母，宁儿也是日日挂念着您呢。那些问候的书信，都是我们姐妹俩的孝心。知道，都是小心啊。来，坐。大长公主，太后该服药了。哦，你们都有孝心，你看看我的孝心也来了。皇祖母的药向来都是小婉儿亲自查看，从药材到煎煮火候都盯着，连药渣都次次查看，可小心了。这就对了呀，有婉儿这份谨慎，皇嫂必定早日康健。来，太后。哎，小七来了。皇祖母请安，姑祖母安。和圣上议完事了，快坐下喝口茶。孙儿此次不宜久留，孙儿是来接永慈郡主出宫的。出什么事了？京城又出了命案，圣上钦点永慈郡主协助刑部断案。这事都惊动了圣上，看来案子不小啊。那婉儿不会有什么事吧？皇祖母放心，我定会护婉儿周全。还护她周全呢？你若能护她周全，怎么能出北戴公主那档子事儿呢？那次是孙儿的错，孙儿一时不察，才让永慈涉险，再也没有下次了。我就不信你。那如果万一，受苦的可是我们婉儿啊！祖母，我不苦。不苦。行了，看来是我们两个老婆子多事了。行了，去吧。是。等，小七，婉儿可是你带走的，她要是少了一根头发，我可为你试问的。皇祖母放心，姑祖母放心。你看看，你这个小七呀，就这么拐走了。我正准备要帮婉儿去物色一个骑马性子绵软的、会疼人的。你说这小七的性子，他能疼婉儿吗？这不遭罪吗？行了，不吃不聋不做家翁。他们两个既然不跟咱们说实话，咱们全当不知道。等他们两个着急了，自然会找我们的。不着急，听我的。昨晚更夫就是在这里发现的尸首，全身赤裸，死状甚是可怖。但是这行凶之人手脚甚是干净，现场除了一些血迹之外，并没有其他的任何线索。方伯在初检之时也未能有所发现。这条暗巷虽远离主街，却连接着诸多的小巷民宅。行凶人想绕到这儿，必定会经过其中的巷道。可有人见过形迹可疑之人？属下已着人排查，除了昨晚的更夫之外，并没有发现什么可疑之人。人血颜色不会如此暗沉，像是掺杂了什么其他的东西，但是含量太少，看不出是泥沙还是什么。血迹这么少，行凶之地定在别处。我们去周围看看。这是何处？凤栖楼，京城有名的花楼。哦，那彩旗是花楼特有的标志，我没有去过，我一看就知道这个。
这后有酒肆，前有花楼，喝醉了来此小巷方便的阿扎之人甚多。先去看看尸身再说。殿下，下官见过君主。该叫九先生。这未免有所不敬吧？郑府尹不必多虑，想必九先生也不是那等拘泥之人，如此称呼，在外行事也是为了更为方便。那就恭敬不如从命，九先生。不知这位上官该如何称呼？这位是李嗣清。李嗣清，这位是九先生，之前在豫州未能引荐，这次算是补上。之前就有听闻过李嗣清的事迹，果真名不虚传。初次见面便知我性喜随意，实在佩服。九先生别客气了，此番尸身死状凄惨，败坏严重，快去看看吧。眼下尚在春寒，尸身为何败坏严重？因为死者的皮肤全都被人剥去了。生莲。这尸身送到的时候，我就命人加冰盆保存，可是眼见着还是迅速败坏下去。确实败坏严重，我还从未见过如此狠毒的手段。你说的没错，行凶之地的确另有他处。如此程度的外伤，受害人死前必大量失血。在下也不曾见过如此模样，请九先生赐教。皮肤是保护肉身的最大屏障，没了这层皮，血肉暴露在外，便会招致病气蝇虫，加快腐烂速度，这也是外伤容易破溃的缘故。记：剥皮案2件，受害人剥皮男尸。出去吧，我来。这朱砂可有不妥？我在沈公留下的卷宗当中，看到过6年前的观音镇杀人案。那次杀人案一共有3名受害者，每名受害者的尸身周围都布满了朱砂，还有用铅粉笔绘制的黑色无意花。黑色无意花？主宰，郡主，找到了。你先下去吧。是。这是当年3名受害者的验状，虽然粗糙，但也可堪一二。当年的嫌犯已被抓捕，可是因沈公出事之后，他所批注的卷宗都被搜检一空，所以无法判断，到底为何要将观音镇杀人案列为疑案。剥皮致死，拔舌致死，断指冻死，剥皮朱砂，
我爹不会无故把观音镇的案子归为一案，看来那行凶人未必就是真凶。若此案真与观音镇有关，莫非是那真凶又要在京城作案了？但也不排除是有人借此案的名头扰乱民心。但不管是哪种可能，如若我们不尽快抓到剥皮案的真凶，恐怕还有更多的受害者。那凶嫌可还活着？还活着，只是拒不认罪。也正因此案被列为疑案，所以他一直在大牢里面羁押待斩。我想让你见见他。好，今晚就可以。我立马安排。这位是画师宁不义。宁画师，快见过世子殿下和永慈郡主。殿下，郡主，随我来。宁画师这是惊着了，之前从未见过他有如此失态。郡主殿下，实在抱歉，在下从未见过如此血腥的场面，一时没认出，让二位见笑了。常人第一次见到尸身，难免会有不适，辛苦宁画师了。若有不适，也不急于一时，明日再画亦可。多谢二位体恤。在下虽内心惶恐，但也希望为政府引断案，能出一些微薄之力。那就有劳了。世子殿下，那个就是算命术士张栋玄。张瞎子，快起来，有贵人问你话。哟，你这装死还装上瘾了？我让你装，我让……大人饶命，小的知错了。出去。是。果然是女子，小世子，我张先生灵验吗？你不过是因为让你洗干净再见人，你便推测来者爱劫，必是女子。非也，非也，这世上何止女子爱劫，贵人们哪个不爱劫呀？且京中盛传，世子殿下不近人情，他专程来监牢吩咐你梳洗干净，再出来见人，可见是他敬重之人。除了太后、圣上和瑞王，能让他如此用心的，只有他心仪的女子了。我说的对吗？永慈郡主果然是名不虚传呐。我还有个本事，张相士可能推断出来。你这个小女子的心，怎么比那个世子还要狠毒啊？张相士还不肯露出真容吗？我靠这一招行走江湖多年，无人识破。小郡主是怎么看出来的？你虽知道要用耳朵去找说话的人，但稍加留心便看得出来，你能感知到光影的变化。奉劝你以后不要再用这种藏头术了，对眼周经络不好，用久了会伤及目力。连藏头术你都知道，药王谷的传人果然是有几分本事啊！你既知道永慈郡主出身药王谷，那你就应该明白，这世间也只有他能够为你洗清冤名。那你们得先告诉我，这京城剥皮案的凶案现场是否会有黑色无意花的图案呢？眼下尚未找到凶案现场，但是抛尸处和尸身上却有少量朱砂。还有其他类似的案子吗？仅此一案，
与观音镇安相仿。嗨，才死了一个人，你们找我干什么呀？快走吧，快走吧，等再死了人再说。张栋玄，你因此捞些好处无碍大局，可若是儿戏人命，你就等着死在这大牢。你连凶案现场都没有找到，怎么能够抓住真凶啊？再说了，才死了一个人，怎么就能和观音镇有关了？得找出类似的新案，才能和旧案相关联吧？难道我们只能坐以待毙，等着无辜的人继续惨死吗？我们不仅要查案，更要止杀。只有事先知晓行凶人的谋划，才有机会救出活生生的人，而不是得到一具具尸首。小郡主，你想知道什么就尽管问吧。6年前，你为何会卷入观音镇那3起案子？你可知当初沈四清为何认为我并非真凶吗？因为在命案发生之前，我几乎就已经是个废人了。我连夜逃离道观，搬到乡下。那兄长的死既与你无关，你为何要跑？案卷中可曾提到过天道社？提到了。当年观音镇的主簿特地在卷宗当中注明，除了你，无人知晓天道社。果然如此。这天道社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天道社取的是替天行道之意，行的是惩奸除恶之事。入社之人必须立下血誓，承诺此生务要除尽天下作恶之人、不公之事。如要退社，必须要割下心头血肉，以抵偿毁诺的罪过，方可离开。所以你胸口的伤，是为退社所受？都是我自己造的孽呀！当初我以为舍掉这点血肉便可脱身，可是直到看到那兄长的死法，我便知道他因我被天道社给盯上了，按离间骨肉之罪判了剥皮之刑，把他的尸身扔到我的草屋门口，便是警告我不得泄露天道社的消息。这世上只有律法可以惩其罪施其法，天道社凭什么滥用私刑？我年轻的时候哪里懂得这些呀？原本我的家中甚是富裕，直到一位员外看中我家的笔墨铺子，伙同众多的泼皮无赖，生生地打死我爹，逼着我娘用一根麻绳悬梁自尽。可你为何不报官？报了，我倾尽钱财打点官府，可到头来官府却说是查无实据，反过来诉我一个诬告。原来那个员外早就把县衙里的人都喂饱了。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这种贪赃枉法之人，迟早会被诛灭殆尽。小姑娘竟然和沈四清的说法是一般无二啊！什么小姑娘？你当尊称一声九先生？当初沈四清都未让我称他为先生，让我称你为九先生，你得有几分真本事吧？好说。我看张相士不是坐以待毙之人，却为何任由那员外反咬一口？当初我已无计可施，正准备出逃时，碰到一个老丈，他说若想报仇就跟着他走。心怀愤恨的我就这么稀里糊涂地加入了天道社。我原以为那就是曹帮一样的帮会，结果他们却是要训练杀手，按照自定的刑罚杀人害命啊！天道社规矩森严，除了引荐我的老丈，我没有见过任何人的真面目，更不知道社堂的具体地点。
天天想着如何逃离这个要命的鬼地方。眼见我的老丈心软，便告诉我割肉还血的退社规矩。可是直到退社那日，我才知道，眼见我的老丈要一起割下心头肉。你曾给观音镇的3位受害人都推算过，但后2位受害人的推算是在剥皮案之前还是之后？时间相隔多久？当然是之前了，我又不傻，我明明知道天道社的人已经盯上了我，我还去抛头露面给人推算，万一被他们发现了，我小命岂不是玩完了？拿上来。这些是民间传说中对恶人死后的种种惩罚，与观音镇后2位死者的死状几乎完全一样。第2位死者为休妻另娶，污蔑原配与他人有染，被拔掉舌头活活痛死，对应拔舌之刑。第3位死者不愿赡养年迈的老妇，寒冬腊月将父亲赶出门冻饿而亡，被赤身绑在结冰的河面活活冻死，对应寒冰之刑。你干什么？可是如此。是。那你可知是何人将这些画藏在你家？那你怎么就知道这不是我画的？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昨日我还有所怀疑，现在我可确认你有眩晕之症，连这些话都如此惧怕，更别提会杀人了。如果那些当官的知道这世上还有此病症，那我的罪行那就真洗清楚了呀。官人也非万事通晓，就连医者也可能都只是在医书上看过此症，但你也不必觉得冤枉。谁让你给那3位受害人都曾推算过？若只说是巧合，实难取信于人。我也知道这不是巧合，这3桩命案相继一出，我就知道天道社的人就没打算放过我。可是我想不明白的就是，他们为什么要嫁祸于我？难道他们就不怕我被官府的人抓去和盘托出啊？你是都说了呀，可除了沈公，还有人信吗？老百姓大晚上，谁还敢出门啊？是不是？今天必须救我这个救命的！都退后！往后退！不要再往前了！我是永慈郡主，奉旨勘验京城血案现场，检验尸首，请大家退后，以便保护现场。哎，来了个郡主啊！这是一个女人也抛头露面了，也是。哎，这能行吗？对呀，哎，赶紧的换个胆大的男仵作来吧。我们就是想知道这死的究竟是谁，什么时候能抓住那行凶人？我们日后还能不能夜间出行啊？大家不要再急了，若是踩踏现场，损坏物证，真凶便会逍遥法外，混迹于你我当中。也许下一个惨遭横祸的便是你我亲近之人。想必大家也不想造成这样的后果吧？在下是刑部侍郎燕池，府衙会在夜间加强巡访，保证百姓的安危。至于死者的身份，待永慈郡主验尸之后，燕某自会给诸位交代。我觉得他说的对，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哎，来，都退回来吧，退回来吧。来。此时正是查案的关键时期，越是耽搁时间，越不利侦破。诸位既为京畿百姓，不只享有天子脚下的繁华，也应有拱卫维护之责。是以不信谣传，不擅自行动才对。请诸位退后返家，入京兆府办案，还京都太平。哎，来，大家往后退，往后退。感谢诸位大义，我向诸位保证，定会尽快查清此案。
我来腾话，你看验即可。剧组一个人能查清楚？根据此处的痕迹，显示曾经有人在此藏匿过，但不知是否是行凶人。有什么结果？把断舌的位置记录下来。记，死者右手无名指有茧，应是常年习字留下的痕迹。死者应是个读书人。手指扭曲，口中有大量鲜血，应是生前被活活割下舌头。黑瓣红蕊，难道是无意花？这应是铅粉笔所为。这墨还有一股沉香的味道。还是上好的沉水香。你这又是一夜未睡。我听妮儿说了捐粮案的事，可需要我去做什么？不必，都是些小人伎俩，不必你出手。不过这几天我不能时时陪着你了，有事尽管吩咐燕离。小的参见永慈郡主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不枉我风流殿下搬回车夫，也算值了。七哥自从知道我把骏马送给小宁宁，就盘算着要送你个更可仙的，所以我很早之前就打算送你辆马车，只是今天才得。平时看你从侯府出入，借车也不方便，自己骑马出行易风吹日晒，所以别看这马车小，可都是铁木制成，不惧火烧，寻常刀剑都穿不透。这马车何止有这些功能呀？哎呦，小婉儿，我来给你介绍一下啊！你看，这些箱板里全都是独立的药盒，还有你的宝贝5座箱可以放在这个暗格里面。哎，还有这个活动的小桌板，里面茶具、点心盒、语句一应俱全，下面还有一整套琴具，专供你路上小憩。不用说谢谢。若是你心里边实在过不去的话，就给我绣个小荷包就行。可是我不会做女工。啊？绣荷包都不会？那怎么了？我也不会。不会才好。只有那些没见过世面的后宅女子才会做这种事儿，真正的巾帼英雄哪会琢磨这些凡俗琐事儿啊？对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反正我送你给我亲手做的东西就是。对，我一开始也打算是这样的。他俩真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啊！我七哥终于开窍了。你尽管去忙你的，我等下去大理寺看观音镇的案宗，顺便看看沈公之前的笔录。李慕云可不是那么好相遇的，要不再等我几天？政府也会随我同去。你放心，我会小心谨慎，见机行事的。你心里有数就好。宅子那边我已经收拾好了，等我忙完就去看你。小宁宁啊，看到七哥他俩腻歪的样子，好像成个家也不错啊。
你要成家就成家，跟我说什么？我又没说跟你成家，你急什么呀？胡德全是负责采兵和治兵的，平日里就住在后院替酒楼看守冰窖，没成想竟被活活冻死在冰窖里。现场可有被人动过？没有。醉仙楼掌柜的发现死者后，第一时间报了案，期间并未有人进入。你们来的时候，这冰窖的第一道大门就是开着的。是。快，把这个脚印踏下来。这难道是死者的脚印？不，根据死者的衣服，还有鞋后跟的土痕，行凶人应是将死者在外杀死后拖进来的。第一进大门开的时间较久，门口的冰有些融化成水渍，所以行凶人鞋底的土成了泥，沿路都留下脚印。可是因为他是倒腿拖死者入内，脚印便被死者的身体擦掉。到此处时，行凶人脚底的泥已所剩无几。他将死者放下后，出于某种原因，死者的身体恰好遮住了脚印，行凶人才未能发现。之后，行凶人脱去鞋子，赤脚离开冰窖。就不告诉你，我们小婉儿可是家学渊博。寒冰之刑，果然是按照7重地狱逐层排下来的。郡主，可是未曾见有黑色无意花图案。关上冰窖大门。关门。是六亲不认之人。这到底是什么人干的？宁儿，你和燕离去查问一下死者与亲朋好友的关系。遵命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小婉儿，我们查到那个姓胡的卖亲生女儿的地方就在凤七楼。第一名死者喝花酒的地方是凤七楼，第二名死者赵家许养的外宅也是凤七楼，这一个还是凤七楼，我们都查到了。我们终于找到这几名死者之间的联系了。怎么了，小婉儿？是不是在冰窖受寒了？按说不会如此，也许是这连日勘探有些心急。参见殿下。哥，七哥，你干什么？我就咳几声，你放我下来。翠英，所有人听令，闭眼，转身。什么该看不该看，可都明白。明白。什么该说不该说，可都明白。明白。
小伙子，不错，有前途。谢谢郡主，卑职应该的。不错不错。看什么呢？怎么了？眼睛直勾勾的，跟饿狼见了肥羊似的。我哪有啊？闭眼，转过去。什么该看，什么不该看，看都明白。这还是我在百草园的时候给你配的。我试过，驱寒的药效特别好。这两案查的怎么样？想让我查的我都查到了，不想让我查，我也早晚会查个水落石出，你就不用操心了。我把真实身份告诉妮儿了。知道了，你赶紧闭眼睡一会儿吧，发发汗就好了。来。让开！我让你让开！放开我！我是张东玄，我有要事要禀告永慈郡主啊！吴主任令，任何人不得擅闯内院。放开他吧。世子殿下，你是从哪里招的人啊？也不看清楚是谁就动手，万一伤着我，看你怎么向永慈郡主交代。废话少说，找郡主干嘛？这是我按照观音镇3起命案总结的天时之律。没想到你还真有这本事。人命关天，世子殿下就不要再说风凉话了。按照我的推算，今夜将有第4次处刑。今夜就是第4次，比观音镇还多一次。是啊，这是按照天道社社长的行事章法结合天时历法所推算，但是具体推算的准不准，我可不敢保证啊。按照天时历法的关窍，我排演出7个日子，今夜对应的应该是炮落地狱。世子殿下若是信，就得派人准备了；若是不信，就当我没说过吧。眼下尚不知是否会有命案，更不知在何时何处，唯有彻夜巡查，才可及早发现火情。如遇火情，救人为要。是。出发！出发！子时出了，还没有一点动静。是啊。那是何处？那是东市玉器大街所在。击帮示警，命前虎队奔赴火场。击帮示警。撤！行凶人是预先在此布下了陷阱，这磨盘离门的位置并不近，周围也没有任何打斗和拉扯的痕迹。由此看来，应是受害者主动走到这个位置，既不反抗，也不试图逃离，说明受害者不仅认识行凶人，
而且还颇为信任。案发时应是深夜，行凶人提前调好磨盘，画好图案，等待受害者的到来。受害者从院中走进仓库，很难马上看清地上的图案和吊起来的磨盘。行凶人再有意分散受害者的注意力，受害人根本意识不到自己正走上死路。由梁上的痕迹来看，砍断绳子的人应该就躲在梁上。看这绳子的插口，是被砍断了2次，应是行凶人怕事到临头，无法将绳子一刀斩断，才预先砍断了一半。可这平整的一端插口，是被一刀斩断的，像是被锯子锯开的，但是锯痕又比普通的锯子细小很多。我知道了，是用玉雕师傅的无齿锯锯开的，可以精确控制切口的深浅。你的意思是，凶手还是王宪？要等恢复容貌才能最终确认。宁画师，诸位见谅，那死者的面容实在是惨不忍睹啊！明白，难为宁画师了。还请宁画师为死者画像。宁画师，以你的画工，根据死者的余下脸部轮廓画出完整画像，应该没问题吧？在下尽力而为。仅凭那半张残面都画得如此栩栩如生，宁画师栖身商贾，实在太可惜了。正府尹过奖，在下既信不辱命，那便先行告辞了。啊，请。方才宁不义呕吐之时，我从水影中看见他并未吐出，只是发出了干呕的声音。我也曾察觉，宁不义第一次为吴谦画像时，也是恶性干呕。当时他一手搭棺，一手扶腿，身体前弓，但突觉恶心之人，应是用手扶住胸口和胃部来缓解不适。人在呕吐完毕后，面部或双眼都会因憋气涨红或双眼流泪，而那日他面色如常，眼底干净。明明不惧，却故作惊惧。宁不义有嫌疑。
这样看来，宁不义很有可能就是此案的真凶。你为何能通过一个嫌疑人的画像，就推断宁不义就是真凶？因为本次命案的受害人，正是逃跑多日的雕刻师傅王信。这泥塑是我以受害人的头颅为模塑出来的，与宁不义第一次绘制的王信肖像吻合。彼时，他希望我们追查王信，所以画像未曾作假。受害人右手手指的后茧和左手的划痕，证明他从事的是精细雕工，与王信的特征又恰好相符。以宁不义的画工，不可能画不出死者的真实面容。他故意把王信画成别的人，定有不可告人的目的。所以宁不义是故意毁掉了王信的头颅，还用玉匠的无齿锯锯断了绳索，就是故意让我们以为王信才是凶手。那宁不义为了掩盖罪行，刻意把受害人的容貌画得与王信不同，与我做的泥塑两相对照，更能证明他早已知晓受害人的真实身份。只有非常熟悉王信的人，才能知道如何微调，方可做到轮廓相近但面容相差的效果。他若不是凶手，又怎会知道受害人就是王信，还要费心遮掩呢？可宁不义要是死不承认他故意画错怎么办？所以我们还是需要证据。天道社，天道社，你竟指我天道社，很好，很好。那你应该知道，你日日棉花塑料，诱骗永宁郡主真心，活该受到刀具之刑。我冤枉啊！我还是纯的纯阳童男呢。我只是害怕一个人睡觉，才天天去花楼的。我对小宁宁情根深重，我们早已情定三生，在凤栖楼共度春宵了。再敢胡说，信不信我撕了你的嘴？殿下，殿下，你没事吧？燕离。哦。燕离呢？哦，这边，在这儿。看我不剁了你！你给我站住！你看我不剁了你！你给我过来！离殿下活着就好。他这活法可不容易。郡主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怀疑我的？我何时怀疑你并不重要，若不是你聪明反被聪明误，杀王信灭口，我的怀疑就只能是怀疑。自首，我必须得杀的。他们都是罪有应得，贪婪之人就该受施压之刑。观音镇的案子也是你做的？那个时候做的还不够好，许多事该有所了解了。可是你创建了天道社。天道社，
你们要杀我，殿下，但我若能多活1旬，我定杀你一城大盗。哦，那你倒是告诉我，我何罪之有？我手上的人命，比殿下一战所死的冤魂差之千里。你怎配与保家卫国的战士们相提并论？胜者为王，败者寇，今后随你们去评断。只可惜啊，大业未成。他死之已决，此案就在此了结吧。传令下去，射中者赏。是。太子哥哥，若是手软了，就不要勉强自己了。你这是何意？太子哥哥再射几箭就拉不开弓了，那头雁不就是我的了？卑鄙！多谢哥哥夸奖。陛下，陛下，一箭双目，一箭双目啊！一箭双目啊！撤！臣燕迟因病来迟，望陛下恕罪。来了就好，来了就好，这迟到又不是什么大罪。起来，起来。既然太后都已经发话了，起来吧。谢陛下，谢太后。那可是你射下来的？臣见这头鸟周围有双箭相争，怕头鸟飞走，便出手了。为何要用鸣笛之箭呢？矢蹄飞则鸣，只为警示，不欲伤人性命。陛下方才说有重赏，可不要食言了。瑞王世子燕迟，触邪从政，剑法精妙，赏黄金1000两。谢陛下。触邪从政，父皇果然是慧眼如炬。婉儿，深深一个印记，是你在心底。偶尔有些痛，搅动着回忆，变成我的刻骨铭心。漫漫一生旅行，从没能定义相逢的意义。故事未结局，去了这么久，可还顺利？我有一事要告知于你。何事？圣上希望父王主动交出朔溪兵权，可父王他……王爷不愿听你的。是，父王担心交出兵权之后戎狄进犯，坚持要彻底击垮戎狄之后再说。可圣上恐怕等不了那么久了。圣上要是执意收回兵权，王爷打算造反吗？你怎么会有如此大逆不道的想法？我是认真的。
说圣上要收回兵权，结果，要么是你和王爷被削爵罢官，我行医养家，要么是王爷携朔西军造反，圣上杀了你我以赦叛军，我们总要未雨绸缪啊。你刚才是说你我？就算我无官无权，甚至因此而丧命，你也要嫁与我？生死相依，绝不分离。主子，属下有大事禀报。说，苏贵妃递给钦天监的指挥名册上，陈王妃报的是九娘子的名字，属下怕把事情闹大，就没敢擅自去偷册子，还请主子决定。陈王绝不是真心要娶我，千万不能冲动行事。放心，不管他有何谋划，我都不会让他得逞。那我等你的好消息。妃，你想让我做你的正妃，不过就是看中了我的才华。凭此不仅可以帮助你获取政绩，还因我是钟永侯的侄女，可以助你离间钟永侯府与太子的关系。你以为我是靠女人上位的孬种？你不是吗？你今日这般对我，不过就是因为燕池让你当众丢了面子，你没有办法堂堂正正地胜过他，所以只能靠欺辱我来发泄心中的怨恨。我警告你，你给我闭嘴！看来你不仅是靠女人上位的孬种，还是靠欺负弱小来显示英雄气概的懦夫。现在知道我不是一个怜香惜玉的人了吧？疼就哭啊，怕就求我呀。我对能让我开心的女人还是很有耐心的。我怕蛇，我难道要去求蛇别咬我吗？连这个道理都不懂，看来你不仅是个懦夫，还是个蠢货。好一张利嘴，不过你的伶牙俐齿还是留给燕池用吧。我倒是很想看看他在知道你被我彻底剖开享用之后的嘴脸，一定很有意思。届时你这个庸子君主就是那些草民口中的破烂货。活着是你最大的痛苦。人死后，血肉脏器不出10天就会变成一滩脓血。你身为最坚硬的牙齿，不过10几天也会脱落。就像你的权势和虚名是最早离你而去的，那看似柔软的头发，上百年都不会腐朽。就像是品行和才华，是谁都夺不走的。我倒是想要看看，是我会因为这些小事痛不欲生，还是你先身败名裂，遗臭万年？我杀了你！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燕池，你敢犯上！你干什么？还敢杀了我不成？燕池，燕池。为什么日夜会轮转，却一样有照亮你的光？
像火跳动在血中央，那么亮，那么暖。若已尘埃跌入阴霾，风雪刺我一身洁白。若已深爱，刻入心怀，痛也会痛快。把心摊开，爱布满伤害，请赐我勇敢，让命运澎湃。别害怕星光被夜空覆盖，群星会闪耀在天之外。渺渺如尘埃，却是星空的色彩。要干什么？不敢！你不敢！你怎么敢？燕池，你不敢！不要！不要！走！燕池，我与你势不两立！为何要独自冒险？有指挥名单在前，我怀疑是燕旗下的手，所以就想去看看他意图为何。没想到，他比我想的还要胆大妄为与无耻。他们害伤了你何处？你可是嫌我失了清白？当然不是，我是觉得我没有保护好你，才让你受到了伤害。婉儿，你现在什么都不用想，就等着做我的新娘就好。今日的羞辱，我一定双倍奉还。双倍奉还！殿下，殿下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受伤了吗？你怎会在此？殿下一夜未归，贵妃担心的睡不好。我想着，殿下可能是一时兴起，趁夜打猎去了，又担心你遇到危险，所以赶紧出来找你了。你们这是？臣女见过太子殿下。原来四弟与冯晨璧早就情投意合，那为兄便不打扰了。走，撤！一大早来就是让你祖母尝尝你的小炸鱼啊！皇祖母，您这就有所不知了，这个鱼啊，它叫桃花鱼，也只有每年在桃花盛开的时候才会有，而且最是鲜美。年年围猎，没听说过有什么桃花鱼。这个鱼是自己游过来的？哎呀，皇祖母，您要是喜欢，我以后年年都用它来孝敬您。哦，孝敬我的，不是因为
昨天和琪儿打架的事。这点小事何必劳烦皇祖母您呢？况且我又没真伤着他。那你这么殷勤的，为何呀？说实话，不说实话，祖母可不吃你这孝敬鱼哦。那我就实话告诉您吧。孙儿诚心求娶永慈郡主为瑞王世子正妃，还望皇祖母一纸赐婚。往日跟你提起婚约，你推三阻四，为何今日求起永慈了？不敢瞒着皇祖母，永慈郡主仰慕者众多，孙儿也心仪已久，实在是有些等不起了。这倒是实话，不过我让永慈自己选定婚姻，你让祖母赐婚于你，那得让人家点头才是，要不然人家说皇祖母以势欺人啊！哎呀，皇祖母，您就别戏耍孙儿了。就您这双慧眼，难道还看不出孙儿与他早就心意相通了？既然如此，那我要问你，永慈可不是寻常女子，你能保证一生不负她？我燕池在此起誓，我若负她，苍天戮我，再不配为燕氏族人。谢谢皇祖母。宣秦氏昭宇、冯氏陈璧、永慈郡主上前听旨。朕奉皇太后慈谕，忠永侯秦树之女秦氏昭宇，秉性端淑，实恭淑慎，太后公闻之甚悦，兹特以指婚太子燕彻为太子妃。中国公冯秉义之女冯氏陈璧，柔明玉德，敬正垂仪，兹特以指婚与成王燕齐为成王正妃。安阳侯岳琼之义女永慈郡主秦婉，克贤于礼，弥谢于秦，兹特以指婚与瑞王世子燕池为世子妃。则有司，则即日完婚，钦此。叩谢圣恩。这花开得真好，我们去那边看看。这花真好看。少点。那我们过去了。一定要喝个尽兴。吴姐姐，你别喝了，君前醉酒11可是重罪。夫人好。万一咱们在春宴上给忠永侯府着了大火，大伯和伯娘能生吞了咱们。你怕他们，我可不怕。待我有朝一日飞上枝头画凤凰，他们也要向我下跪的。吴姐姐，你可千万别胡说，画凤凰也得先有枝头啊。那几个皇子由圣上管着，权臣看着，你够不上任何一个，可万万不要再小想。吴姐姐，吴姐姐，瑞王世子应我。过去看看。
七哥，这是大雁吗？姑祖母，孙儿以燕为志，恳请姑祖母将义孙女秦婉许配与我为妻。这太后都下懿旨了，对吧？我还能说什么呢？这也太大阵仗了吧，真不容易。看在你这一份诚意上，好，我今天就收你做义孙女婿。多谢姑祖母。陛下，小七对这婚事可是打心眼里欢喜的。哎呀，欢喜便好，欢喜便好啊！你若欢喜，那朕也算对瑞王帝有所交代呀！多谢陛下。儿媳沈婉拜见父王。大帅，本封给你磕头。圣上下旨，明日卯正出城下葬。不停灵，不举哀。圣上说，父王死于戎狄之手，停灵举哀有失位移。圣上何出如此荒谬之言？婉儿，帮帮我。父王，她就是沈婉，是儿子认定的世子妃。您若是有任何的苦楚冤屈，我们夫妇二人定会为您申诉。父王不幸罹难，儿媳沈婉不得已行剖检之事，如有冒犯，还请父王恕罪。婉儿，我们只有3个时辰，时间紧迫，你只需告诉我需要检验何事即可。我想要知道，父王究竟是不是死于戎狄之手。好，我会着重检验凶器和行凶手法。父王的身上共有17处伤口，左肩、后背、右手腕骨和右小腿有擦伤7处，胸腹处有4处打击或撞击伤，致命伤在胸口，是被利剑刺入心脏。父王是在何处遇袭的？父王是在巡边途中，在驿站小憩时遇袭。这是我在父王头发中发现的喂马用的骨壳。父王的4肢均有沟壑形的血印，像是在作战时被人用肤壳泼灭，阻隔视线，再将4肢束缚。这种牵腹之法，纵使是一头牛都能控制住。当时父王正准备出发，让亲卫范兴去后院牵马。
习武不辍，若不是用这种阴毒手法，是绝不可能控制住他的。杀手既然要刺杀父王，那直接用绳索套住脖梗就好，为何还要多此一举，捆绑住四肢？除非……这剑伤为何与寻常剑伤不同？是四棱剑，这是戎狄特有的武器，因为剑头沉重又附有倒刺，弓弩无法发射，只能在手弩上发射使用。他们既然已用绳索将父王的四肢捆绑住，再用手弩，岂不是显得太过刻意？莫非他们是想……就是要将父王困住，然后制造一剑穿心的假象。他们如此大张旗鼓的行事，为何会没有人发现？范心到的时候，父王已经中箭身亡。将军，将军！杀手撤离时，特意带走了捆绑住父王四肢的绳索，留下了四棱剑，像是特意让人知道是戎狄所为。这是在挑衅舒西君吗？戎狄深恨父王已久，又以枭首论功。若是戎狄挑衅，父王的尸身定难以保全。若非戎狄，那就是嫁祸。杀手必定熟知戎狄的兵器，还熟悉父王的巡边路线。若真如此，舒西君……将军，一名合格的士兵绝不会在战场上丢掉自己的兵器，捡起来！侄儿虽娇养于太后膝下，然今日出世大比，便以弱敌强，制胜翻新，不多无比。今就立则立，故人诚不欺我。侄儿机智善小，果敢坚韧，从今青出胜于蓝，父心甚慰。此戎狄一战，侄儿凭义气行事，数十名大好男儿枉送性命，故严惩以示警戒。然打在儿身，痛在我心。父王从未忽略过你，他始终爱你至深，以你为荣。与侄儿匆匆一误，竟以疾言厉色伤吾儿赤子之心，痛悔至今。滚！我没有你这样贪生怕死的逆子！
也为我弹啊，岁月丢失的年华，回忆多像我为你撑过的告辞。看青山，看梦断，看一生一曲惆怅，怎么忘不掉那一片月光？信而见疑，忠而被谤，吾岂能无怨？然我出身魏国，朝堂波诡云谲之时，正值忠良肝脑涂地之秋，岂可顾思怀己，避祸求福？忠孝之节难两全。然我此生不曾复国，为亏欠老母妻儿多矣。望爱妻莫结恨九泉。信而见疑，忠而被谤。原来父王一直都知道圣上对他有所防备，他是相信我的。父王明白你的赤子之心，他从未怀疑过你。他知道你是为了他，是为了保全朔溪郡。朕承天命，奉至尊，册立瑞王世子燕池承袭瑞王位。瑞王燕池前功客肃，敬奉天地，行奉天地之礼，得举宗庙社稷。今以燕池为瑞王，是行亲王印绶，世袭罔替，皇恩不绝，钦此。瑞王燕池，谢圣上隆恩。瑞王殿下，喜爵大婚，双喜临门，老奴在此祝您与永慈郡主早生贵子，白头偕老。七哥，七哥，我也袭爵了，我成翼王了。圣上不会再逗着我玩吧？圣上亲口预言，你以为能跟你一样胡说八道？对，就算是逗着我玩，也是说了算的。老奴恭喜翼王。圣上对翼王报以厚望，不日将派去吏部历练，翼王可要争气呀！老奴告退。我还要去吏部任职啊！就我这性子，哪里坐得住啊？这不是要煎熬死我吗？翼王殿下怎么闷闷不乐呀？难道是当了王爷还不满足，想上天飞龙？你从背影就认出是我，不是七哥？别说是背影了，就算是光着我也……我去给七哥道贺。宁儿，
你可以再看看我吗？看看你？哦，你是想让我夸夸你是吧？你这亲王服甚是威风啊，这颜色也衬你，很是英气嘛。我是说，你也可以再看看我。以前，京城遍地皇室宗亲，唯独多了我这个外人。如今，我也袭了王爵，圣上又颇为看重。你嫁给我，不能说锦衣玉食，至少吃喝不用愁，不用受人白眼。我心中也绝对不会有他人。我知道，可是三哥的眼睛至今还没有好。我知道，我可以去求圣上，他不管要什么补偿，我都能竭尽全力的给他。唯独你，我给不了。这是拉钩。你不要去求圣上了，我也不随便嫁给别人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宁儿，是你来了吗？他没来。永不离，永不分离。深深一个印记，是你在心底。偶尔有些痛，搅动着回忆，变成我的刻骨铭心。漫漫一生旅行，从没能定义相逢的意义。故事未结局，眼泪也不是唯一。把爱酿成蜜绿，藏心底，收集擦肩的光阴。当我老去，再慢慢回忆。把爱酿成蜜绿，藏心底。若你解开谜底，和你一起走完这旅行。二拜高跑。把爱酿成蜜绿，藏心底，收集擦肩的光阴。夫妻对拜，再慢慢回忆。有你的笑脸，温暖雪的夜，柔软了光线，拨动我心弦。有你的季节，微风拂落叶，扰乱了湖面，落在心。这是你做的？当然，我亲手为你做的。穿过风雨多少年，此爱不曾遇见，直到你来我的世界，写下了姻缘。你送给我的今天，让未来有画面。当我贴近你，才发现此爱已绵绵。有你的笑脸，温
结爱无在身，作结行义节，结尽百年月。照燃了湖面，落在心里面。一人穿过风雨多少年，此爱不曾遇见。直到你来我的世界，写下了姻缘。我心中所求，就是和你有一个家。如今我已经得偿所愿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当我贴近你，才发现此爱已绵绵。当我贴近你，才发现此爱已绵绵。这段时间，我总有些心神不宁，总是看不清圣上究竟想要做什么。你是说，圣上只是暂时把皇后幽闭在宫中，并没有打算废黜？废后动摇国之根本，不仅要有确凿证据，还需要朝堂的建议情表，才能顺势而为。以圣上对太子的严苛，此番禁足只是暂时之举，废后是迟早的事。你是怕圣上是想利用晋王案来废后？我也不知道。皇后始终不肯说为何要杀宋希汶。若是圣上要以此废后，直接重启晋王案便是。为何要让成王去查宋希汶之死，令他与太子手足相残？还有燕离，为何圣上要将燕离放在吏部那个令人瞩目的位置上？以圣上的眼力，绝不可能看不出燕离既不适合，也不情愿做这份差事。莫非是圣上打算立成王为太子，用燕离做磨刀石？我总觉得真相就在眼前，可就是找不到头绪。想不清楚就先不想。太后告诫过我，让咱们离那个位子远一些，想必是已经料到那会是一片乱局。提前让你袭爵，就是给咱们的护身符。是啊，以圣上对朔溪君的忌惮，若不是太后进言，我恐怕也没有那么快就能袭爵。可若是燕齐做了新皇，你这个王爵，怕是也护不住咱们。放心，他不会有这个机会的。先睡吧，养精蓄锐，才能好好对付豺狼虎豹。燕池，女子分娩如过鬼门关，即使不用毒，能够置人于死地的手段也有很多。母妃已往生多年，我现在开棺验骨，也很难查出死因。若真如三哥所言，不妨顺着先信王妃查下去，以免闹得母妃芳魂不宁。你可知道先信王妃当年进宫送药，是送给谁的？是当今圣上。圣上当年重伤归来，若不是先信王妃进宫送药，他可能就活不过来了。就是说，给母妃下毒的人，不仅有可能是皇后，还有可能是圣上。这点我也想不明白。按理说，先信王妃明明救了圣上，圣上和皇后又有什么理由去杀他？或许是因为先信王在朝中结交甚广，圣上又重伤出狱，想要稳固政权。也不对，那何必要对先信王妃动手？哎，算了，线索太少了，我也无从查起啊。太多的事都与这宫里有关，不如先顺着晋王兄的案子查下去。今日随哥主动跟我提起了瑾妃之死，我看他的神情与往日大不一样，好像是想起了什么，但又不敢说。这些事，我想多进宫陪陪太后和随哥。发生这些事，他们心里最难受。
还有一事，刺杀父王的蒋和英，的确是燕齐的人。燕齐这些年没少送银子给他培育死士。当年圣上准他回到家乡黔州担任总兵，估计也是燕齐在背后运作的结果。真是狼心狗肺！就算不念及你与他的兄弟情谊，瑞王也是他的叔父啊。天家无父子，更别说叔侄了。不过，到底是成王擅作主张，还是圣上授意，已无从得知。若真的是圣上授意，我们一时还动不了的。得先想个办法，让燕齐失了圣心才行。这点你放心，我已有盘算。如今他争储有望，正是野心勃勃之时，定会利用王翰的证词，力争废后，对太子斩草除根。只要他敢动手，便是我收网之时。殿下，殿下，该起了，殿下，接应的人就在门口。舅父来接我们了，快把衣服换了，这就该走了。好。赵远，你怎么还未更衣？殿下，我不走。我从未习武，不善骑马，也跑不快，跟着是殿下的累赘。我留下来也好拖延片刻，能耽误一些总是好的。不行，留下太过危险了，跟我走。殿下，我好歹也是忠永侯府的嫡长女，他们不会拿我怎么样的。殿下，快走吧，走吧。我若能平安脱困，定然会来接你。走吧。参见太子殿下，事态危急，只能委屈殿下了。如何？太子殿下已与接应人会合，顺利离开监所。太子妃主动留下为太子遮掩。太好了，忠永侯府此番功不可没。太子急于脱困，皇后娘娘你也想法子避一避吧。万一内监宋早山时察觉此事，圣上定会前来质问。我倒要看看他究竟以何面目来见我。你纵火协助废太子私逃，只配自称罪妇秦氏。说我纵火，成王殿下可有证据？本王的话便是证据。我问你，废太子逃往何处？我收了惊吓，什么都不记得。那只能让玉成司的嬷嬷们帮你想一想了。来，绑起来。是。还戴个帽子。你无耻！成王这是要公然殴打宗亲贵眷吗？胭脂，你要干什么？我想要杀了你。你想清楚了，亲手杀了我，
王府，还有你的王妃，全都会为我陪葬，为我陪葬。我放过秦氏，也放过我，如何？燕池，圣上还在的陪宴结果。圣上亲命我与王妃看验现场，二皇子妃秦氏乃是现场人证，理应交由本王处置。还望成王殿下谨记圣上交予你的差事，若再有僭越，本王不介意替圣上管教一二。本王记下了，下不为例。嫂嫂，你可信我？嫂嫂信你。那我告诉你，之前我不会说话，不会写字，都是装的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为何要装成那样？因为我看见父皇杀了母妃，是父皇，不是晋王兄，我亲眼看见的。你是怕被圣上知道，所以才装傻的。以前父皇对我像对离哥哥那样好，但从那日起，父皇看我时眼睛总是黑黝黝的。父皇现在的脾气越发不好，他若知道定会杀了我。嫂嫂，你相信我。嫂嫂信你，随哥放心，我和你七哥会保护你的。皇祖母说你是大周最厉害的仵作，我把一切都告诉你，你和七哥能不能帮帮我？我不想母妃和晋王兄死得不明不白。嫂嫂答应你。那一日，我本该与皇兄们一起参加后院的观书宴，晋王兄和我约好，到时要送我一件礼物，但我不喜欢那种大人的宴席，便装病没有去，溜到含光殿翻看母妃的收藏。谁知父皇竟和母妃提前回来了，便赶紧躲在幔帐后头。想问你，这本册子从何得来？你究竟有何图谋？陛下不妨告诉臣妾，为何陛下的字迹与册页上截然不同？朕不是告诉过你吗？朕曾经受过伤，伤了腰背，连带手臂，那字迹自然会有变化。我从未见过父皇气成那样，吓得捂住耳朵。随哥儿，晋哥哥来了。快去叫太医！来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，跟谁都不要说，什么都别说啊！殿下。七哥，怎么了？帮我拿最上面那卷。哪个？角落那卷。这卷。看来圣上的确许久未来此处，否则内侍们也不敢如此懈怠。这是我最后一次陪母亲来玄机阁时，看她藏在那里的
随哥，你可知这是何人所写？母妃说这是父皇前底时的墨宝，她好不容易才找到的。这2个字迹倒是一样。这上面的印鉴虽是圣上的私印，但与圣上朱批上的字迹大为不同。圣上的朱批字迹苍劲锋锐，顿挫有力，全无这般圆融之意。七哥，这是母妃出事那日我在母妃陵的帖子里找到的，好像也是父皇前底时写的。字迹如出一辙。随哥，圣上可知你有这字条？不知道，我从未告诉别人。随哥，去那边玩会儿，我跟你七哥有话要说。嗯。瑾妃招致杀身之祸的那本册页和历冢，定已被圣上清理。我还需细细比对圣上前底时期的墨宝，才好推断出圣上杀害瑾妃的真实情由。若真如随哥所言，那就可以确定，靖王是为了遮掩圣上杀害瑾妃的事，才反遭嫁祸。从古至今，凡上位者无视法度滥杀人命，必会引得民心动荡。受不臣者以口实争夺皇权，因此历朝历代皆将此事视为亡国之兆。可圣上自诩为明君，又一向广开言路，若是将他亲手杀害瑾妃之事外传，恐会引得台谏官弹劾圣上违法失德，引得朝野上下动荡。因此圣上定会多方隐瞒。靖王只知瑾妃是死于圣上之手，不知其中情由。我爹和他未曾对外吐露一句，定是怕引起宫闱之乱，祸及朝堂。能将宋希文的尸身挪至晋王府之人，定是知晓其中内情，并有意将此事公之于众，只怕意在皇权。那皇后定是知晓其中真相，为了稳固皇权，才会将宋希文灭口，为圣上铲除后患。这就难怪燕彻会在此事之后被圣上封为太子。皇后与圣上早已达成了默契，皇后所做的这一切，应都是为了让燕彻顺利继承大统，却不曾想，圣上最恨被人裹挟，终是让圣上找到机会，废了他们母子2人，可怜可叹了。那燕彻逃走后，若试图东山再起呢？若真如你我猜测的那样，那燕彻就是圣上故意放走的。指望他不要落在成王手里，否则性命难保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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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白左，左不臣死！我是大周太子燕彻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！大周太子，你也配？燕齐，你要做什么？皇兄，此处是北邙山，我们燕氏皇族最后的归宿皆在此地。瑞王如此，你
也如此。我受尽命运你手，莫非你还要杀了我这个兄长？此地山清水秀，这块宝地确实适合你。我这做弟弟的，可还厚道？无耻！你以为杀了皇叔和我，就能登上太子之位吗？妄想！燕齐，我走。你悖逆人伦，父皇怎么会？你勾结蒋和营，冒充戎狄，杀害我父王之时，你可曾想过你也有今日？不是我，是蒋和营，是他一手策划，是他对你和皇叔心存怨气，是他下的狠手，不关我事。都死到临头了，还在狡辩？你真以为你能活着走出宗正寺吗？你的每一条罪行，证据确凿，按律法皆当斩。圣上这般安排，只不过给皇家留一些体面罢了。你从来都是背后阴谋害人。临死前，我给你一次堂堂正正做人的机会。是我错。我错了，我给皇叔磕头认罪。加诸于我父王身上的每一处伤，我都要让你这个柴狗之辈亲自体会。这些是我适才比对过的，棋谱上面的批注、随根的手尖，还有玄机阁纸卷上的墨迹，均出自一人之手。可见瑾妃并没有看错，这些确实是圣上在前帝时期的墨宝。阿彻，克拓氏秦妻，子通气节，真无尔也。这是圣上记录的燕彻儿时的趣事。我们当时只顾看墨迹，
今日细读才发现，圣上与皇后在前帝时期竟如此恩爱，燕彻也深受圣上的爱重。不，从我记事起，圣上就从未行幸过凤仪宫，他对皇后也是相敬如宾而已。圣上对燕彻从来都是不孝子相称，何时来真无而已。书为心话，意在笔端。圣上若是亲征受伤后性情大变，导致墨迹有所变化，倒也说得过去。但随根说，瑾妃拒不接受这种解释，可见墨迹的变化并非因为性情所致。我们若是能够找到圣上亲征后的墨宝做比对，也许能找出圣上杀害瑾妃的真实情由。我的奏折上有圣上的亲笔御批，也是在瑾妃案后才回京任职的。那人若是有心遮掩，那折子上的御批可能也并非他亲笔所写。那就得找圣上亲征之后，瑾妃死之前呢。有了，这是圣上与我父王的私信，父王一直珍藏至今。这上面的墨迹怎么倒有些眼熟？和圣上前帝时期的字迹完全不一样，但却与懿王妃赠我的木簪上面的刻字如出一辙。你的意思是，当今圣上是懿王严寒？这怎么可能？我之前倒是有听说过幻眼之术，但是我也没见过，不知真假。就算是真的有幻眼之术，皇祖母不可能连自己的儿子都认不出。还有苏贵妃和皇后，他们从前帝时就一直跟着圣上，不可能分辨不出来的。此事细细想来，太过蹊跷。但是事关皇权，也不好去向任何人打理。此事事关朝政安稳，在位立新主之前，绝不能走漏一丝风声，更不能让父王还有父翁、晋王兄的牺牲付诸动摇。我们不妨顺着晋王兄的案子查下去，按照已有的线索，一定能为我爹还有晋王兄洗清冤屈。投胎生的其实是双生子，可其中一个孩子先天不足，若死在宫中，会被说成是不祥之兆。当年太后也只是贵妃，处处被先皇后所挟，朝不保夕，哪敢出一丝差错？太后只好安排将这孩子送出宫去。没办法把你留在身边，贵妃，你去向圣上和皇后报喜，说我诞下一名皇子，母子平安。是。带他走得远远，一生都不要让他知道自己的身世。那小皇子日后该如何与您相认？此生为了，否则我们母子都难逃一死。
相认与否，他能多活些日子，我就知足了。给小皇子取个名字吧。他刚生下来就要与亲人共荣分离，希望他可以原谅我这个做母亲的无能，就叫严寒吧。没想到被太医诊断会命不久矣的严寒，竟然在宫外顽强地活了下来。我便以远房亲戚的身份一直照顾他长大。跟你说个要紧的事儿，圣上要册封怀哥儿为太子了。不是说圣上最爱领哥儿，有先帝遗风吗？怎么又立了怀哥儿？怀哥是嫡长，被立为太子也是情理之中，所以主子特意吩咐，务必带韩哥远远地离开京城，免得让人发现他跟怀哥面容相似。说句诛心的话，这皇家的规矩也是泯灭人伦，说什么刚生下的孩子死在宫中便是不祥。哼，我是不信，主子又何尝不是身不由己啊？若是没有这个忌讳，韩哥儿又怎么会流落在外啊？算了，不说了。那我先回宫了。我送你。可惜老奴一时不察，让燕寒知晓了自己的身世，从此他便恨上了燕氏皇族，瞒着我离家从了军。说，你们的主子在哪儿？是鸩毒，来不及救了。竟然都是皇后和燕泽的死事，恐怕要有宫变。婉儿，我们只能分头行动了。你去福宁宫看顾太后还有随哥，我去救严寒。他若以圣上的身份死去，今晚这宫变就真的压不住了。主子，主子，各路人手已就位，薛父卫带的人未曾发过信号，看来城内尚无人作乱。你陪王妃去福宁宫找到月宁，保护好太后和随哥。是。青色的止血，白色的内服解毒，你知道怎么用？你若是敢死，我把你做成干尸也要陪着我。不会给你这个机会的。走了。走。
责他。他利用替天行道的说辞蛊惑人心，实则却是用天道社配置势力，以图谋皇权，报他的一己私仇。朕虽说是得位不正，但为君多年，也是勤政爱民的好皇帝。勤政爱民，你所做的一切，是为了证明太后当初弃你不顾是错的。你为了满足自己君临天下的野心，不惜抛弃妻子，出卖其兄，谋害手足血脉亲眷。你才是这个世上最阴狠毒辣的小人！都住口！什么伪君子，什么恶毒小人，你们不过是一丘之貉。无论有何种情由，你们不过都是屠戮人命的罪人。我所杀者，皆是有罪之人，是他们死有余辜。我说了，他们的罪自有律法来裁决，还轮不到你。你也休想以此为借口，开脱自己的罪责。想想你的父母，想想我们的母妃，你还要救严寒这等罪人，助纣为虐吗？严寒必须死！呀！少年，为什么杀我母妃？那先皇、瑾妃、晋王，还有沈公的死的，你可以后悔过。如果你没有被黄泉迷住眼，这些事就不会发生，我爹娘还会好好的活着。你爹娘，你是？我爹是大理寺卿沈毅，我是沈毅的女儿沈婉。
我爹和晋王兄藏匿凶器，是为掩盖你杀害瑾妃之事不致外传，避免引发朝堂动荡。可你却错杀了视你为明君的忠臣。我的错，我的错，一不错。错，我对。先帝遗诏：幼子燕随，天秉仁厚，纯孝至诚。今4城大统，君临天下，受皇天之命，应大位于世，克此昭告天下。睿王燕池，人品贵重，贤明孝亲，定祸乱而掩刀兵，守功城而救先帝，功业至伟，擢封为摄政王，辅佐4军，同心归一，往圣同哲。平身。谢陛下。